说。嘿，科学小子们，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那还等什么？赶快动起来吧！我们大家一起来到科学宝宝，一起动手动脑，哒哒哒哒。科学不是随便说说，那么简简单单，需要我们细心观察，哒哒哒哒。一起动手动动手，动动动动动动。我喜欢科学游戏，我相信我自己。一起动脑动动脑，动动动动动动。科学世界没有烦恼。学习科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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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游戏里学习科学，啦啦啦啦。船长正在呼唤你，科学的世界有好多奥秘哈，我们大家一起探索去喽，我们欢迎你，快快来这里哦，啦啦啦啦，小船员们欢迎你，啦啦啦啦，小船员们欢迎你。船员王妙琪，今年六岁。小船员朱宝一，今年五岁。小船员任梦琪，今年六岁。欢迎小船员来到胖，非常欢迎你们。欢迎大家。哎，在我这里呢有一个瓶子和一个气球，今天呢在我们的泡泡飞船里，我们要来做一个好玩的科学游戏啊。首先请一位小船员来把气球给吹起来，好不好？谁愿意？来，先请我们蓝队的小船员来试一试，能不能吹起来，使劲。哇，非常棒。好的，哎，这个气球被吹起来了啊。嗯，非常的棒。那这个里面有很多的气，对不对呀？感受一下，把头发都给吹起来了啊。但接下来呢，我这儿还有一个瓶子，我要把气球呢放到瓶子里去。好，把这个气球放进瓶子里啊，套好。哦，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，绿泡泡？因为这个瓶子啊不是一般的瓶子，它会听我绿泡泡船长的话啊。一会儿呢我会和他交代几句，然后呢再让小朋友来试一试。好，已经跟他沟通完了啊。这个瓶子呢现在已经知道我的这个意思了。现在呢我拿着瓶子让刚才这位小船员再来吹一下，你觉得气球还能吹起来吗？能吗？有点犹豫啊，我们来试一下。我们来试一试。好，堵住它才能吹吧。能吹起来吗？哎，嘿嘿，怎么样，这个气球现在啊非常听我的话啊。好，但是呢我又可以控制这个瓶子，接下来呢我再和它交流几句就能有不一样的效果。现在我让你再来试一试，看一看瓶子里的气球能不能把它吹起来啊。加油。哇，好，我们看这次气球吹起来了吗？吹起来了。现在呢我再和他说一句话，再来试试看能不能吹起来。能吹起来吗？吹不起来。好，再说一句话，
试一下，使劲，吹起来了吗？哎，神奇的瓶子！哇！但是接下来我想请大家来仔细的拿这个瓶子观察一下，这个瓶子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谁能看得出来？来，跟我口，大点声说。这有一个洞。好，我们的小成员发现了啊，在这个瓶子的这个位置呢，有一个洞啊。对。哦，那绿泡泡你是怎么做到的？通过这个洞来控制大家能不能够把气球给吹起来。大家想一想，现在瓶子里面有什么呢？空气。有空气，对不对呀？嗯。我如果把这个洞给堵住的话，在吹气球的时候，它吹不起来，是因为里面的什么顶着它呀？压力，里面的空气顶着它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把手松开了以后，你们吹气球，空气宝宝就怎么样了？从这个洞里跑出来了，所以气球就怎么了？吹起来了，就被吹起来了。其实呢，道理就这么简单。啊，太好玩了！哎，通过这个游戏呢，我又想到另外一个好玩的游戏，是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好，哇，就是这个。哎，这个手套好像是我们平时，洗碗用的这种橡胶手套，对，橡胶手套。哎，同样，我们假设这个手套呢，就是刚才小朋友吹的这个气球啊。对，现在已经把它放进去了。现在我们的要求很简单，看看小船员们能否把这个手套从里边给拉出来。谁觉得自己能做到的？好，来，你来试一试。对，使点劲。哎，看来是不行啊，这个小男孩都做不到，看来这个劲儿不够大。哎，但是我绿泡泡也不能够完成。好的，那现在呢，我请小船员想想刚才我们的那个游戏，你们能不能给我想一个好的方法，能够使这个橡胶手套很轻易的把它给拽出来？有什么方法？把气儿放出来，然后瘪嘛，瘪就很容易出。怎么放气儿？这有个洞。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瓶。瓶底下如果有个洞，气儿一放。好，小朋友说了，如果在瓶子上扎一个洞，哎，就很容易了。我们来试一试。我们看到红果果事先在瓶底啊扎好了一个洞。现在这个瓶底是有一个洞的哦。你们觉得这个手套会怎么样？能拿出来吗？能。好，我们来试一试啊。这样，小朋友你来试吧。电视机前小朋友看好了啊，来，一、二。三，哇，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我感觉好，非常棒。听见气儿的声了。气儿怎么样了？你觉得？气儿出来了。哎，之所以一开始啊，这个手套拉不出来，是因为外面的空气进不去，没有力量把它给推出来。那当我们把这个小孔把它给打开之后，外面的空气进来了，就把它给推出来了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小船员们，让我们一起大声唱出我们的口号：科学泡泡，动手动脑，细心观察，探索奥妙。是知道点，不是忽悠我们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好，好，一起来看。我是知道点博士，我刚才都看到了，这就是大气压力的原理。哦，知道点博士这儿也有两个关于大气压力的游戏。哦，你们看，我这里有一个吸盘粘钩，现在我把它粘在这个柱子上，像这样，把这个吸盘里的空气全部挤压出去。好了，现在大气压力将这个吸盘粘钩紧紧地挤压在了柱子上。接下来，知道点博士要拿出三瓶矿泉水挂在上面，像这样。哦，看，这样它就能承受很大的力而不掉下去了。怎么样，神奇吧？好，跟我来这边。哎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。看，这个可以模仿我们的肺，当我们吸气的时候，它就变鼓；呼气的时候就变扁。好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小朋友们，跟我们一起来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
呼气，再深深的吸气，呼气，哈哈，怎么样？我知道点博士还是知道一点点的。再见，再见。那今天我们做的这个科学游戏呢，都是和空气有关的啊。如果说我们把这个瓶子堵住的话，里面是什么宝宝？空气。空气宝宝堵住了这个气球，不能吹起来，对不对？如果一松开的话呢，什么东西跑出来了？空气宝宝。啊，真棒！好，我们的小双羊表现很出色，为自己鼓鼓掌吧。好。伸出你的手，棒棒棒！热烈的鼓掌，棒棒棒！大家好，我是圆圆老师。欢迎我们的圆圆老师，欢迎您。欢迎。那今天和我们一起做手工的还有我们的点点小朋友和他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我叫点点，今年五岁半了，这位是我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欢迎你们。哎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手工作品你们是不是很喜欢呢？想不想和我们一起来学呢？别着急，在学做手工作品之前，我们还是先在自己的周围寻找一下所需要的材料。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快点准备好，和我们一起找材料吧。做手工找材料，我们一起找材料，找找找材料，找找找材料，东找找西找找，我的材料找到了。我们需要准备的材料有卡纸、纸盘和蜡笔。好，材料已经找好了，接下来呢要活动一下我们的手指啦。那我们一起说食指拇指碰碰，食指中指并拢，做法简单简简，我的手指好灵活。好，手指已经活动开了，杨老师赶快教我们怎么做吧。好，首先我们拿出一个纸盘，我们在纸盘的内部涂上颜色，像老师这样。老师涂的这个颜色是老师喜欢的颜色，小朋友们也可以找自己喜欢的颜色为纸盘装饰。好，涂好以后是这样的，现在我们把纸盘两边折一下，像老师这样，这边再折一下。好，这两边来做猫头鹰的翅膀。接下来我们拿出更多的颜色来为猫头鹰的翅膀装饰，像老师这样。下面我们换一个颜色，小朋友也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来装饰。
外一边。我的翅膀就做好了，现在我们把上面折一下，折好以后是这样的，你拿出黄色给它装饰，这样我的猫头鹰的大体轮廓就做好了。现在我们拿出一张红色的卡纸来做猫头鹰的嘴，我们在卡纸上画出一个三角形，老是这样。然后我们把它剪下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这个步骤呢，我们会用到剪刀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是的。接下来我们拿出一张黄色的卡纸，我们把它对折，小老师这样，我们在卡纸上画一个圆，然后我们把它剪下来。我们就一下得到了两个圆。接下来我们用黑色的蜡笔为猫头鹰画上眼珠，像老师这样。好，现在我们拿出一张棕色的卡纸，同样的把它对折，然后我们在卡纸上画出脚的形状，画好后我们把它剪下来。就得到了两只脚。首先我们来为猫头鹰把嘴巴贴上，我们要把它固定在这个位置，我们请双面胶来帮忙。把嘴巴、眼睛和脚都粘在猫头鹰的身体上了。眼睛粘在这个位置，小朋友要注意对称。好了，你们的呢？我们的也做好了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哎，绿泡泡今天做的呢和老师做的不太一样。哎，大家认识这个动物吗？麋鹿。对，看我这个做的还是非常的生动啊。对，来看看我做的。哦，噔噔，是什么呀？企鹅。哎呀，真好，就是小企鹅啊。没错，小企鹅我们看到是身上主要的颜色是黑色和白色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小朋友做的啊。哎，点点，你做的是什么呀？猫头鹰。
棒，很可爱，对不对啊？很有小朋友自己的风格啊。嗯，来为自己鼓鼓掌，小朋友。好，恭喜！哈哈，我今天的手工作品呢，我们大家都学会了，不知道我们的好朋友木木有没有学会呢？哦，木木也学会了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步，先给纸盘涂色。第二步，在纸盘的两边折出猫头鹰的翅膀，涂好颜色。第三步，将纸盘的顶部折角，涂好颜色，做猫头鹰的头部。第四步，剪出猫头鹰的嘴、眼睛和脚，粘在猫头鹰的身体上，这样漂亮的猫头鹰就做好了。请你像我这样做，我就像你这样做。请你像我这样做，我就像你这样做。这个是公鸡，它会打鸣。这是母鸡，它会下蛋。这是小鸡，小鸡快跑！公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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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拍胸脯，放声挺胸。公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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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在屋里，我。拍一拍肩膀，和我一起快乐游戏指挥树。眨一眨眼睛，转一个圈圈，和我一起来吧，指挥树。现在就请你跟着我出发，指挥宝宝就是我。现在就请你跟着我出发，指挥乐园，指挥乐园，马上就到。